肥肥胖胖的松鼠和 XL 版的鸽子们在草地上寻找食物，蹦蹦跳跳，看起来有些笨重。在面积26公顷的大安森林公园里，约有500多只松鼠，因为常被民众喂食，体型几乎都是大块头。我觉得不要，对，那繁殖太多了，也是一种麻烦。这边都有时候都会爬上来，对，还是不要喂。怎么说？因为他们有时候吃一吃还是有掉下来的、那造成旁边地上也有一些脏。不过松鼠变大只，咬合力也会变大，啃食树皮恐怕森林将不保。另外，松鼠吃人时也会伤害肠胃。其实喂食野生动物，根据自治条例可以开罚1200到6000元。不过目前都先以劝导为主。那太多了，它如果啃树皮，造成将来台风那些树啊，因为没有那个皮的保护，容易折断。所以我还是劝我们人类对这个松鼠啊，尽量不要去喂养它们。以大安森林公园的规模，要维持生态平衡，顶多200只是极限。如今暴增3倍以上，已经明显过量，也会导致森林失衡。八大新闻综合报道。民生八方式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